很多人逛花市看到那种开爆盆的花，心里痒痒的，买回家第一件事就是觉得商家给的盆太小了，甚至觉得商家小气，怎么把这么大一颗花挤在那么小的塑胶盆里？于是赶紧买的又大又漂亮的陶瓷盆，把花像搬进豪宅一样移栽进去，心里想着空间大土多，营养肯定管够，这下还得疯长。结果往往不到1个月，叶子黄了，花苞掉了，最后整棵植物从根部发黑腐烂，只能丢进垃圾桶。这真不是你手笨，也不是花质量不好，问题就出在你那个所谓的爱心上，是那个大盆亲手把花送走了。今天我们就彻底把这个逻辑讲清楚，为什么在养花界，真正的高手都喜欢用小盆，为什么只有狠狠的控根，你的花才能开出爆盆的效果。首先打破一个固有认知，就是觉得植物根系需要无限空间才能长得好。在大自然里这是对的，地栽植物根系可以无限延伸，因为大地是通的，地下水系循环。但种进花盆环境就变了，花盆是封闭容器，生态逻辑截然不同。换大盆最直接的后果是土变多了，土多意味着持水量大大增加。养花最重要的原则叫干湿循环，浇透水后，土壤湿润，根系吸水，多余水分要尽快通过蒸发和流失排走，让土壤变干，空气进入土壤缝隙，根系才能呼吸。根系需要呼吸，它不是鱼，不能一直泡在水里。当你用大盆种小苗，或者种根系不发达的植物，浇一次水，因为土层太厚太宽，水分10天半个月干不了。特别是在台湾，气候本来就潮湿，遇到梅雨季或冬天湿冷，大盆核心部分的土可能1个月都是湿漉漉的烂泥。植物根系长时间泡在缺氧的泥巴坑里，没法呼吸，时间一久就开始闷根烂根。烂根初期表现就是黄叶，这就好比一个人穿了双大大超码的鞋子，不仅走路费劲，还容易绊倒。植物根系在过大的盆里，像婴儿住进几百平空房，会感到恐惧和迷茫，探测不到边界就会拼命生根寻找依靠，结果能量全用来长根，地面枝叶反而不长，这就叫僵苗。很多新手最爱犯的错，就是买回小苗直接用加温盆甚至大瓷盆种下，觉得省事以后不用换盆。殊不知，这种一步到位的做法，往往是植物的催命符。真正的高手都是随着植物生长一圈圈换盆，每次只比原来的盆大1号，像穿衣服一样，合身才舒服。这种循序渐进的方法，能保证每次浇水后，根系在2-3天内把水分吸个大概，土壤快速恢复透气，根系在干湿交替频繁的环境里活性最高，长势最旺。再讲讲什么是控根，为什么要控制根系？因为植物有顶端优势和求生本能。当根系在花盆里碰到盆壁，发现路堵死了，它不会傻傻撞墙，而是接收到空间有限的信号，要在有限空间里尽可能多吸收营养。于是碰到盆壁的根尖停止向前伸长，转而分化出无数毛细根。真正吸收水分养分的不是粗壮主根，而是这些密密麻麻像头发丝一样的毛细根。小盆因为空间小，根系容易碰到盆壁，逼着植物长出大量毛细根，把土球包裹得紧紧的。这种根系吸收效率极高。相反，用大盆，根系伸展半天碰不到边，就会一直长主根，又细又长不分叉，毛细根少，吸收效率低，且因土多易积水，细长根容易烂掉。还有一个生物学原理叫生殖生长和营养生长的转换。植物很聪明，当生存环境优越，空间无限，大水肥充足时，它觉得日子太舒服，没必要着急传宗接代，就拼命长叶子长个子不开花。这就是为什么有些朋友家的三角梅茉莉花种在大缸里，枝繁叶茂绿油油，施再多磷钾肥也不开花，因为它处于营养生长阶段。但如果种在小盆里，根系很快长满，空间局促，植物产生危机感，觉得生存空间有限，得赶紧开花结种子延续基因。这种危机感促使植物从营养生长迅速转化为生殖生长，花芽大量分化，花苞一个个冒出来。这就是让植物稍微受点委屈它才会爆发。
当然这个委屈有限度，是在保证水肥供应前提下限制根系空间。特别在台湾这种高湿环境下，用小盆容错率高，新手控制不住手，总想浇水。用大盆多浇几次绝对灾难，土干不了必烂根。用小盆土少透气好，就算手抖多浇点，水分蒸发快，植物吸收快，不到2天土就干了，不会积水闷根。这给新手很大操作空间，不用每天提心吊胆插竹签看干湿，也不用买湿度计。小盆遵循见干见湿原则，很难把花浇死。具体说说哪些花绝对不能用大盆。首当其冲是肉质根植物，比如君子兰、兰花，还有金钱树、发财树。这些植物根系储存大量水分，最怕积水。观察养得好的君子兰，用的盆都是刚好塞进根系，甚至有点挤的专用盆，腰身细透，气孔多。用大瓷盆养君子兰不出3个月，全是空根烂根。很多人家里开业送礼的大盆发财树养不活，就是盆太深太大，下面土常年不干。发财树根非常浅，一点点须根受不了闷湿。懂行的人养发财树都用浅盆或者大盆套小盆，让根系处在透气干燥环境。再有就是多肉植物，台湾多肉圈子都在追求拇指盆、豆盆。多肉原产地干旱极其怕涝，用小盆控养不仅防烂根，还能让叶片紧凑肥厚，颜色鲜艳。在缺水状态下，多肉消耗叶片储存水分，叶绿素降解，花青素增加，这就是出状态。用大盆大水大肥伺候，多肉会长得像大白菜，绿油油摊大饼。还有球根植物像朱顶红、风信子，营养储存在种球里，根系主要固定和吸水，种球怕积水腐烂。种朱顶红用种树的大盆，一颗球孤零零在中间，叶子长得像大蒜，就是不见花见。其实朱顶红最喜欢挤着长，球体和盆壁留2公分缝隙足够，这种挤压感让根系紧紧抱团，力量集中，花才大花见才挺拔。肯定有人问，是不是所有植物都得用小盆？是不是盆越小越好？原则是盆口直径比植物冠幅稍微小一点，或盆直径比根球直径大个2-3公分足够。这叫切边种植或小1号种植法。不能拿酒杯种发财树。我们追求的是根系与土壤水分的完美平衡。还有很现实的土壤成本。现在好的营养土、泥炭土、赤玉土价格不菲，大盆到半包土都是钱。而且大盆种，搬出去晒太阳或躲雨能把腰闪了。尤其住公寓大楼的朋友，阳台空间金贵，摆几个大盆就满了。用小盆省土省钱，轻便灵活，随时调整位置，追着太阳走，还能在有限空间养更多品种，打造高低错落的小花园。再说那个看不见的地下世界，浇水时水受重力影响往下流，大盆特别是深盆常出现上干下湿，表面土被风吹干，看着白花花该浇水了，其实盆底土还是湿饱和，一条水下去，上面湿润，下面涝上加涝。根系长期处在缺氧环境，产生酒精发酵，毒死根尖。根尖是生长最活跃、吸收力最强部位，根尖一死，植物不长，新叶老叶发黄脱落，这是典型深盆大盆综合症。小盆土层薄上下，干湿均匀，风吹日晒很快干透，不存在脱节现象，根系每一寸都能呼吸新鲜空气。关于肥料利用率，大盆里撒缓施肥或浇水溶肥，土太多肥料被稀释厉害，大部分随水流到盆底没根系的地方，纯属浪费。根系想吃口肥的，跋山涉水。小盆根系密集，肥料进去直接包围根系，浓度相对集中，根系第一时间吸收养分利用率极高。所以小盆养花给点肥就灿烂反应快。不要觉得给植物住大房子是对它好，那是溺爱。植物需要的不是豪宅，是透气干爽紧凑，有安全感，能刺激生长欲望的环境。学会克制爱心，做一个狠心主人，该挤就挤，该控就控。当你看着小盆托起巨大花球，那种成就感绝对是大缸种大树体会不到的。刚才提到了给住在小房子里的植物搞装修，其实就是配土问题。在小盆种植逻辑里，土不仅是植物固定物，更是水肥调节器。盆小容积有限，
每一立方公分介质必须发挥最大效能，绝对不能用路边挖的粘土或不透气的劣质营养土。小盆根系密集，一旦土壤板结根系像被水泥封住，别说呼吸，连水都喝不进。最适合小盆控养的介质一定是疏松透气且保水的。在台湾气候下，推荐用泥炭土搭配珍珠石和少量质石。泥炭土质地轻盈，有机质丰富，是最好基础材料。珍珠石就是白色小颗粒，作用是撑开土壤骨架，制造空隙，让空气流通。这些空隙是根系的氧气管道。一般草花如矮、牵牛、天竺葵，泥炭土和颗粒物比例7:3足够。但如果养特别怕涝的植物，如多肉仙人球或某些兰花，比例要倒过来，颗粒物占70%，泥炭土占30%。这种高颗粒配土配合小盆是黄金搭档。水浇下去3秒钟从盆底流出，带走废气，带入新鲜氧气。根系在这样环境里感受干湿交替快感。土质疏松，毛细根毫无阻碍穿梭在颗粒间，紧紧抱住每一颗植料，疯狂汲取养分。你会发现用这种土种出的小盆花，脱盆时根系盘得像鸟窝一样紧实白嫩。用了小盆和疏松土，挑战是水分蒸发太快。夏天或风大时，早上浇水，下午干透，不及时补水花几小时就蔫。这就涉及小盆养护核心技术及浇水的艺术。不能再像以前10天半月想起来才浇，得养成颠盆习惯。这是非常实用的手感记忆。刚浇完水，把盆提起来，掂一下感受重量，等土干了再掂一下，发现轻飘飘。这种重量变化非常明显。掌握这个手感，不需要抠土，不需要看叶子，路过随手一掂就知道该不该给水。解决蒸发过快，很多高手用底托。但底托怎么用有讲究。把花盆直接泡在装满水的底托里，夏天简直是主根。正确方法是在底托里放石子或陶粒，把花盆垫高，盆底不直接接触积水。底托水蒸发增加周围空气湿度，根系渴了会伸出盆底够下面的水，反而诱导根系向下生长。更高级玩法叫套盆，把小盆植物放进稍微大1号的漂亮花盆里，两盆之间不填土，留空隙。这个空隙是最好隔热层。夏天外盆挡住烈日，空气层阻断热量传递，里盆保持相对凉爽。套盆也美观，随时把内盆拿出检查根系或换花摆设。夏天确实是小盆养花难关。觉得土少一晒，土温飙升40度，根系烫熟。除了套盆，还要利用群体效应，把几十个小盆植物挤在一起摆放，叶片相互遮挡，蒸发水汽，形成局部湿润小气候，比单摆一盆凉快得多。正午阳光毒辣时，该拉遮阳网就拉。小盆控根是为了长好，不是虐待。谈谈肥料，小盆土少，自带养分有限，必须重肥，但不是一次性倒半袋复合肥烧根，讲究薄肥勤施。建议采用傻瓜式施肥法，配土时混入适量缓释肥做底肥，提供3到6个月基础营养。在生长旺盛期如春秋，每次浇水兑入极低浓度水溶肥。通用型营养液按1500倍或2000倍稀释当水喝。植物每一口水都带营养，浓度低但源源不断。植物在小盆里根系受限，产生强烈饥饿感，对肥料吸收效率达顶峰。同样肥料用在小盆，效果比大盆明显，叶子迅速变绿变厚，花苞像爆米花往外冒。且随水施肥，可精准控制生长节奏。想长叶给高氮肥，想开花换磷钾肥。大盆土量大，施肥后很久才被吸收，中间换肥残留旧肥会干扰。小盆像反应灵敏的跑车，给什么指令做什么动作。随着时间推移，根系终究会长满，水浇下去瞬间漏光，存不住水，说明全是根了，需要换盆。切记换盆千万别直接换巨大盆，遵循小1号原则。原来10公分盆换12或15公分。换盆时若发现根系底部盘成圈，甚至长成硬根垫，一定要狠心切掉底部老根，打散侧面根团。别怕伤根，适当修剪刺激长新根，像人修剪头发。切掉老化褐色根系，露出白色新鲜根，种进新疏松介质。
植物感到重生喜悦，迅速爆发新生长高潮。高手养三角梅，每年春天切掉1/3土球，填新土，挤回原盆。看似残忍，其实是保持活力秘诀。盆容积不变，通过更新根系土壤，让植物在有限空间持续保持生命力，年年爆盆。还有木本植物，如月季绣球。阳台党用小盆控养木本，是控制株型最好手段。给月季大地能长2-3米高，用2加轮盆控制根系伸展不开，枝条不图长节，尖变短，株型紧凑圆润。配合合理修剪，在阳台拥有一棵开满鲜花的微型花树。小盆控出来的月季开花更标准，营养集中输送给花朵，而非长枝条。小盆养花也有心理享受，把植物养在精致小盆，随时拿手里把玩，全方位欣赏，摆茶几、书桌，甚至挂墙上。亲近感是大盆给不了的，大盆像家具不动，小盆像宠物互动。掌控感和亲密感是养花高级乐趣。经济角度，小盆性价比最高，土肥要用的少。市面多肉土进口泥炭，价格不菲，用小盆一包土种几十盆，大盆2盆没了。对于精打细算都市养花人，这是必须考虑的成本。万一花挂了，清理方便，大盆处理旧土累半死。还要纠正误区，觉得小盆养花长不大。植物大小虽受根系空间限制，更多受水肥管理和光照影响。国外博主在不到20公分小盆养出官幅80公分巨大矮牵牛花球，靠的是超级透气介质加精准频繁水肥管理。根系虽限小空间，但吸收效率极致。别担心盆小花小，功夫深小盆照样养出巨无霸。养花是场平衡修行，在小花盆模拟大自然风雨雷电，调节水肥气热。选择小盆是选择更精细、科学可控的养护方式，逼你去了解根系习性，观察土壤干湿，学习配土施肥，习惯用小盆对植物理解上新台阶，不再被动等花开，而是主动掌控。看完了这些，相信你看着空荡荡大花盆有了新想法，下次换盆忍住首选小1号盆。当看到根系挤满盆壁、花苞压弯枝头，你会明白这就是控根魔力，是小盆大智慧。养花没捷径，但有正确方法。抛弃大盆懒养执念，拥抱小盆精养乐趣。愿每一位阳台都能在小小容器绽放大大精彩。不管新手还是资深花友，去感受根系在小盆渴望生长的力量。记住，花盆越小，根系越壮，花开越多。去试试吧，把那些半死不活的花请出来，换个紧凑小公寓，收获意想不到惊喜。关于小盆控根的秘密，今天就聊到这里，希望大家成为懂花惜花的高手。